学啊，号称是老毛写的啊啊，然后北大只有复制件啊，号称是中央办公厅给要回去了，这四个字没有任何的政治和什么东西的意义，你干嘛要回去啊？相反，老毛那个信，知道吗？我不知道原件还有没有，复制件还有。那北京大学那四个字跟老毛那北京大字天壤之别，你知道吗？你就说北大那四个字都不是毛主席写的，很难说，很难说。那你得做鉴定啊，对吧？就跟孙中山跟日本人签的中日盟约跟陈其美，对吧？中大陆方面和台湾方面都不敢去验这他妈孙文这俩字是不是真的假的，对吧？不敢去验。北京大学这四个字呢，我在北大的时候听说是毛在不同的信上的抽出来的。北京大学啊，嗯，这在建国的前两三年啊。但他不是没有一个说法，而且很有意思啊！就今年北大有两个五四的展览，校史馆有一个毛泽东工资条啊，那个东是简体字，很有意思吗？有人说书法就应该可以写简体字，但那他妈是一个领工资的单子，你书什么法呀？那么点的小字儿，毛泽东，对吗？真的，你可以去看，现在还有呢。你知道吗？哪天咱们去看去吧。正好你跟我把那校史馆馆长叫来，要那张照片在，你跟他说的说的，操，怎么没说啊？对吧？那你考证那个时期毛的其他的笔记，他是不是光留？我一会儿回家我就找那照片，我先发给你，你先跟他论着论。哪天我再去，咱们得宰他一顿。啊，那没问题。而且那个后来张立珠啊，还出了本纪念册的，只能是我的。可那个封面那照片可能就是、只有我的，是吧？嗯，你知道吗？张立珠是谁啊？民国司法部长张耀宗的四女儿。张耀宗，我爷爷给他当秘书，沈钧儒给他当秘书，你知道吧？我爷爷就在任职司法部部长期间写下了《鸠园决议论》，得到蔡元培的赏识，登上北大的讲坛。